吃的多了，我就特别心慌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就吃多了，我就是特别心慌。手套买的小了，你看塞不进去。来个鸡爪，来个鸡爪爪。门外的62位朋友，咱们进来呗，进来认识一下，交个朋友好不好？姑姑是一个特别喜欢交朋友的人，尤其是交五湖四海的朋友。第一天呀，第一天我就还是这个标签啊，第一天标签跟我现在的标签是一样的。第一天开播20来个人吧。不是没有20来个人，10多个人，第一天10多个人，感谢梦然，感谢关注啊。第一天10多个人，然后第二天是40、50个人吧，然后第3天破的100人。每天不停的有关注，但是每天有不停的有取关。对，取关了点关注，然后再取关。我干了，兄弟们，你们随意啊。我干了，姐妹们，你们随意。哎呀，这天这么热，这个好喝吗？好喝，这个好喝。真的就是吃光了，就剩一个圈。喝的啥？喝的代餐奶茶，不是代餐奶茶，是那个带着那个什么来，就是减脂的。原来这贡菜干着吃也挺好吃的，不蘸麻酱吃特别脆爽。对，它就是帮助代谢的。帮助代谢的，减宽的。带猪皮子吃了。就是啊，你刚来，西西。来点小米辣。
里面裹点小米辣，猪皮里裹点小米辣，那是好吃。来，贡茶，最辣香。还没有硬性要求，现在0粉也能带货。其实我每天穿一件衣服不能换衣服，这回我就不换衣服了。那换衣服，老婆爸识别不到我。吃播不用打标签吗？打呀，都得打标签啊。没有精准的粉丝的话，他没有购买力啊，必须得打标签呀。因为爱好不同嘛。你要是人家爱看美女的，人家肯定喜欢打赏。像这种吃货吧，来看吃播的也是跟咱们一样都是吃货，所以他就喜欢买吃的，对不对？你们说是不是，姐妹？像咱们这种爱吃的都是福气，都是有福气的人。感谢金色阳光，感谢关注啊！现在我多少粉丝了？不知道，以后下播看吧。姐妹们，我要到点了，我下播了。然后明天下午咱们不见不散。明天下午2点15咱们不见不散，姐妹啊！果果也下播了，拜拜。没点关注的记得给果果留个关注啊，要不然明天你们该找不到我了。拜拜，姐妹。